妹妹，今天倒的这个料子可是千万级的，家人们，我刚才就拆过了，拆到一半啊，有事情又出去了啊。哎，它是得15公斤的吧？这个。对，一抬就知道多重，我不信。我看着没有信，它就是。包有15公斤的，你们俩信不信？我干翡翠10多年了，我的眼睛就是称，你俩信吗？称，不信吗？信不信你俩？不信打不打的我？就赌你家电冰箱。OK 了，来去称一下吧。称重量之前还是先给你们看一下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，家人们。哇，家人们可以看得到吗？这个种水这个色，真正的玻璃色，哇塞！什么叫做画的一汪泉水？它就是它那个色跟这个种完全的融合在一块了，哇！你